完成。要怎么样把刚刚的这个资料搬到这边来？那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这个逻辑跟刚刚的逻辑很像，差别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。哪个地方不一样？哎，就是说哦，我要如何把这个地方排名哦，如果小于等于7的话，刚刚是把这个底色有没有换成黄色，可是现在要换一下，而不是要把底色换，我是要把这个的资料哦放到这边来，复制过来。哎，那我要怎么样把资料复制过来？所以很多同学哦，每次学 VBA 常常问说，老师我不会复制，哎，怎么复制？很简单嘛，你就把这个写有没有？把程式的话，这个写在后面，前面加个等号，然后把这个储存格位置把它写在前面，这样子意思就是把后面的资料复制到前面，就是一个等号哦。OK， 好、哦，那程式该如何写哈、哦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一样，我们写一个前七名这个哈、哦，所以哦，我就写一个 sub， 那名称叫什么？名称叫前七名，我就打一个 sub 好了。然后这边把它改，把它换一个名称叫前七名。OK， 好、哦。那你可以用中文的，我只是打一个好，然后呢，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需要的逻辑什么 ？For i 一样嘛，哈，哎，所以你其实可以拿格式化这一段程式哦，复制过来改，其实会比较快一点。贴上，第一个的话呢 ，For i 范围一样，第二个条件一样，差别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。这个地方哪边不一样哦？就是要把这个里面的资料放在这里。哎，那怎么放过来？特别就一。请你留下 sales i 这个刮胡 a 的部分，后面的点 integral color 这个 delete 掉啊、哦，这个就是里面的资料。所以呢，这个里面是放什么？比如说这个地方找到第一个是12，那如果我要把它放到这边来的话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你就把这个放在后面，前面加个等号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，然后把这个储存格的位置告诉他，这个储存格位置啊、哦、叫什么？如果用 sales 来表示的话，要储存格它的列是第几列呢？第二列嘛，哈，哪一栏呢？逗点 F 栏。哎，那意思就是说，哈，哎，帮我把这个资料怎么样？假设的我找到一个12，好，12的话呢，它就帮我把它这个资料呢放到这个位置里面，所以将来你会看到这边就12了。OK， 好，不过会有个问题哦，如果你再往下找。小于等于7嘛，所以你往下找，哎，一直找找找找，找到哪一个？找到2的时候，哎，又是了。那这个时候当然呢，我21有没有？哎，21怎么样？又会放到哪里呢？ 21， 然后又会放到 F2， 所以 F2 怎么样？哎 ，F2 里面不是放12吗？所以哦，这个时候如果你一执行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最后呢只会留下一个，应该要7个嘛。所以我们执行给各位看，如果这样写完的话哈，执行完之后应该会只有一个39。哎，为什么 39？ 因为一直盖过去嘛，所以最后面的话应该留下什么？留下这个，留下39，应该是39号，应该是这个，这个吧。所以39号，哎，不是4的这个，意思一直被盖掉了。所以我们要想一个办法，就是说，如果当它第一次的话是2，可是之后的话要变去加1，有没有？放在下一个。所以哦，以后如果说你遇到类似的状况的话，你可以怎么写？主要是把这个2哈、哦、改成一个变数，那怎么样改一个变数哦？特别注意哦，这个2的部分的话哈、哦，其实你可以哈、哦，把它在上方再加一个变数，因为呢这个数字会变嘛。那比如说我取一个名称叫 k 好了，它预设值等于2，意思说、哦、它放的位置第一次放在第二列，那之后的话呢哈、哦，哎把这个2改成 k， 所以它第一次是放 F2， 然后。再来，请你关键的地方来了，请你在这个底下哈、哦，再写一行程式就 OK 了。写什么呢？把 k 加一之后存回去。所以怎么写呢 ？k 等于 k 加一就可以了。那意思就是说哈、哦，将来呢，如果已经帮我输出12之后，那我就再把什么？把 k 本来是2嘛哈，二加一之后变成3，然后把这个3的值哦。哎，帮我存到 k 里面去哦。OK， 所以这个时候 k 就等于多少？等于3了。所以这边放 F3， 然后再往下又放一个，然后 k 等于3再加一遍4，哦，所以以此类推哦。也就是利用这样的方式哦，
我们就可以一个一个把它放下去哦。OK， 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。好、哦，这边的话，比如说这个找到多少？找到那个，找到一样第十，这个是应该十二了哈、哦，把它放过来，十二放过来。好，那因为呢，再往下放的话要变第，现在是第二列哦，那把它加了一，存回去变三，所以 K 现在等于三，那以此类推，一个一个往下放。好、哦，那再找到多少？找到二十一。哦，底下的话就把它列表一下，有没有全部列表了 ？OK 哈、哦，那如果清除的话哈、哦，怎么清除？所以最后的话，我们再多增加一个按钮叫前七名清除。所以呢，我可以什么，把这个 sub 哈、哦、复制一下，在底下贴一下，啊这边多一个清除。嗯。哦，那清除的话呢哈、哦，里面呢其实最简单的方法，你要不就跑一个回圈呐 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第八列。然后里面变空的，所以其实你可以拿这个来改就好了。垃圾来清除嘛、哦、把它复制一下，然后贴到这边 ，for i 等于2到 8， 有没有？然后把这个哪一栏呢 ？F 栏，所以这边把它改 F 就好了。它就结束了。执行，这样也 OK。或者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说、哦、如果你不写这样的话、哦不用回去，这个是一个一个清除哦。如果你今天希望哦全部一次清除的话，你可以哈、哦、把它写成叫 range， 哦你就不要用那个 sales， range 的话是全部一起，你跟他讲说哦从 F2 到 F8 这个范围怎么样，帮我等于空的也可以啦，这个是一次全部清，或者说你可以怎么加一个点什么呢 clear contents 就可以 ，clear contents 是清除内容。所以打一个 CL contents 哈、哦、内容、哦、记得、哦、不要 com 啊、哦、是 contents 哈、哦，然后呢，他就帮我把什么里面的资料清空，所以执行给各位看，执行，然后呢清除，哎，两种方法都可以，但你想说哪一个方法比较好？我是比较推荐用这个啦，下面这个方法，因为这个方法哦效率绝对比较快，尤其是你资料越多的话，因为上面的方法是一个一个清除哦，可能会花非常多的时间哈、哦。那我有把那个最后的那个程式、哦、放在云端上面、哦、有没有清楚啊没写清楚啊没有清楚的话等一下我再把它贴上好了 OK、哦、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、哦、来画面再还给各位哈、哦。所以今天的话、哦、基本上就是把六个按钮全部做完就可以了、哦、六个按钮。